各位投资朋友早安，我是分析师钟真。今天是10月25号星期五，现在时间是早上的8点30分，祝福大家周末愉快。好，那昨天晚上的美国四大指数小幅度的震荡，那台指夜盘是小跌了3点哦，成交量是它的波动是越来越小，越来越小。但是说特斯拉昨天晚上大涨了将近20%，当天昨天的特斯拉是大涨将近20%。那其实我之前有跟大家教大家一个看整个市场气氛跟信心的方式哦，就是你去看美股的盘后跟美股的开盘状况。那特斯拉昨天就是一个非常好的现象哦，它是有它延续力道出现哦，所以等一下我会带大家来看一下特斯拉。那你会发现到说，以这礼拜来讲，这礼拜其实整个大盘很明显哦，整个大盘它就是呈现成交量越来越低，越来越低，那整个观望的气氛越来越浓厚，震荡区间越来越小，越来越小，没有错嘛？那其实我觉得说这样子的状况会维持到美国总统大选结束，因为大家毕竟会担心嘛，大家都说啊，如果说因为以目前的民调来看，不论说民调还是地下赌盘，其实说川普目前的胜率真的是比较高啊，因为我一直跟大家强调，其实如果说以美国总统的大选来讲，地下赌盘会比台面上的民调还要来得精准。那其实如果说以目前的地下赌盘，它的胜率是又高于台面上的民调哦，所以我就说以目前来看确实比较高。那当然说大家会担心嘛，如果川普当选了，会不会导致说他去打压台积电？或是去祭出一些报复性的关税措施，但是就像我讲的，其实我觉得说这个几率是非常低啦。他可能会讲，可能会用讲的哦，可能说啊，我要把你台积电课关税，我会把你台积电收取某某某什么禁令等等的，讲的会很厉害。但是我觉得他会雷声大雨点小，因为其实就像我讲的，你说假设，因为现在这是大家最担心的问题嘛，所以我要先帮大家解决这个问题。你才敢去买股票，没错嘛？好，假设川普真的说哦，实施关税，真的大力去打压台积电，那你去想一个逻辑啊，台积电的大客户是谁？台积电的大客户就是辉达，就是苹果，就是 IBM， 就是 AMD。那这些公司是哪个国家的？美国啊，是不是？所以你说课关税，那台积电怎么应对？台积电毛利降啦，成本提高啦，台积电就是调高售价，调高售价衰的是谁？衰的就是大客户，大客户就是辉达、Apple、IBM， 就是这些公司。所以你去想哦，如果客制关税，台积电调高售价，那最后的受害者是谁？还是美国自己啊？是不是 ？Apple 调高售价，那可能说美国的整个通膨物价又会再被往上拉哦，所以我觉得说你去了解这个，先了解这个逻辑，你就知道。我觉得说美国总统大选就是一个不确定性啦，不用说过度去解读或过度担心，你先了解这一点，你才敢在现在去买股票，没错嘛？哦，所以就跟大家讲一下，来我们看一下今天的重点。啊，今天的重点包含说特斯拉的供应链，其实我昨天就讲过啦，特斯拉供应链是可以持续下去做留意。你去看哦，昨天特斯拉其实非常的强。来，特斯拉，其实我之前有教大家一个方式，有没有？昨天特斯拉是大涨了21%，21%，单日大涨21%。所以其实很多人就说，哇，特斯拉是不是没救了，跌成这样？其实我就跟大家讲嘛，特斯拉它在卖的根本就不是什么电动车。你去看哦，特斯拉它从以前到现在。你说他有真正的大赚过吗？没有，他真的有靠电动车能够说他的成绩单净利有多漂亮吗？都没有。那特斯拉在涨什么？特斯拉涨就是一个梦嘛，是不是？上火星的梦，能够到外太空的梦，能够有无人计程车 Robotaxi 的梦，是不是？他就是在涨一个梦。所以我一直跟大家说，这种股票不用担心啦，拜托一下。马斯克只要说哦，觉得股价跌太多了，再给大家一个梦，股价不就喷了吗？所以我在这礼拜才一直跟大家说，其实说特斯拉财报重要的不是它的数字，重要的是它给出来的梦。昨天的梦画的普普通通，市场还是买单，涨20%。
哦，所以我才跟大家说，其实说这礼拜是可以提前去布局一些车用相关。来看一下哦，那其实就像我跟大家强调的，我们要去看说目前的市场的氛围到底好不好。氛围就是说市场氛围到底好不好，追价力道强不强？我们要去看前一天美国盘后的走势，加上后一天美国现货开盘的状况。好，那你去看这个蓝色的区域，这个蓝色的区域是昨天早上凌晨，就是礼拜四早上凌晨4点到8点的走势。特斯拉公布完财报是向上走高嘛，没有错嘛。那如果说市场信心目前是不足的，那我跟你讲，盘后走高上去。美国开盘晚上8点嘛，晚上9点开盘之后，它就会再往下回跌，但是没有哦。你看昨天的盘后涨上去之后，黑色这一段，这是美国昨天的开盘9点半，哦，开盘一路往上走高，等于是说现在市场信心是充足的，尤其是对特斯拉是非常具有信心，盘后涨，开盘大家一样去追。就一路涨到了20%哦，所以我就说这是好现象啦，这绝对是好现象哦，代表说我们先不论其他的，光是这一点就代表市场现在信心是充足的哦，没有太大的问题，所以我觉得说今天的特斯拉供应链都可以去做留意，包含说茂联、建核心、胡联、和大、提维西等等的这些车用相关，全部都可以去做留意，定影投控。也都可以去看，因为说车用的次族群很多啦。你说，特斯拉供应链里面包含说电池、储能、PCB， 甚至说包含一些抬头显示器等等的，它的次族群非常多，所以就是说大重点就是车用哦，大家可以自己去找一下。那再来就是说面板3出型风的 FOPLP， 我就说如果以这礼拜来讲，因为这礼拜说真的延续性非常的差。很多族群都是涨一天跌一天，涨一天跌2天，涨一天跌3天，没错嘛。CPU 就是最好的例子，联军、上权、讯芯大涨一天，隔天跌停，所以很难操作。那如果说以这礼拜来讲，你说唯一真的比较具有延续性的，大概就只有 FOPLP 面板及3出型封装，所以我就说这一块是可以持续去做留意。哦，面板3出型封装就包含说群创嘛，哦，龙头群创。可以持续去做关注，跟3663的新科一样，有没有非常的强？上礼拜就告诉大家啦，台积电法说会后会受惠的叫做 FOPLP 新科，昨天大涨，持续看好。东捷昨天继续创高，一样持续看好。友微科昨天开高走低，一样持续看好，线型太漂亮了啦，哦，所以这一块我觉得可以持续下去做留意。那再来，小族群的部分，我觉得，因为就像我讲的嘛，在这个时间点，台积电跟小股票会轮动，互相去做轮动，反正就是加权指数如果强，柜买指数就会弱；柜买指数强，加权指数就会休息，一个轮动关系。那昨天柜买指数是非常弱，所以预计今天会有一个比较不错的反弹啦。那我觉得说可以针对说昨天跌幅比较重，就是跌得莫名其妙的族群。今天反而它反弹力道会比较强。那昨天跌的最莫名其妙的，特用化学跟 CPU， 没有错嘛？永光、三晃、三氟化、中华化、达新材料，这些都是筹码面的影响而下跌，跟 CPU、联军、讯芯、上权、波洛威等等的。哦，今天我觉得也会强弹。好像昨天的讯芯。你说它为什么跌停板？没有为什么，纯粹就是筹码面被拖累。你说它有什么利空吗？财报不好吗？通通都没有，纯粹就是筹码面被拖累。哦，所以像这种，我就说今天有很高几率会强弹啦，可以去做留意。那再来就是 DDIC， 我就说 DDIC 它的优势就在于说，它目前就是产业谷底，再怎么跌有限啦。那既然是产业谷底，它就会有低位阶的优势。啊，包含说敦泰、天钰、联咏、细创等等的瑞鼎哦，这些都可以去做留意，因为说面板涨，群创、友达涨上来，敦泰、天钰、联咏、细创、瑞鼎，它就一定也不会差哦，这一块就可以持续去做关注。好，那看一下今天的关键价，今天的关键价胜率不算高哦，因为我这样说，其实说当它的波动越来越小，成交量越来越小，它的大量区会越来越模糊哦。所谓越来越模糊，就是说，好，假设。哦，我现在一眼就可以看到说，它一个很明显的大量区是落在23000点，
哦，但是当它的成交量开始慢慢缩，震荡幅度变得区间越来越小，它会变成说哦，可能说22000、23000、24000哦，通通都有一个大量区，它的这个压力点哦会比较模糊一点。所以如果说以今天来讲，就是胜率可能不会到太高哦，但是还是可以去做参考，因为我觉得说以目前来看，大量区是落在23370跟23050左右哦，一个放空跟做多哦，今天期货当冲关键价这2点，还是要跟大家提醒哦，因为这是当日的关键价哦，所以尽量是以当日为主，就是说哦，你到尾盘不管怎么样，就先把它平仓掉啊。明天我会给大家一个全新的关键价哦，这部分要去做留意。等一下我们看8点45分期货开盘状况，再告诉大家怎么做。那再来就是说特斯拉5惊喜，台链还哪有什么惊喜啊？昨天特斯拉根本就没有惊喜，好吗？其实真的没有惊喜啊！你说财报财测，说真的普普通通。你说 Robotaxi 无人计程车有讲什么具体的方案吗？没有。好，你说它的电动卡车 Cybertruck， Cybertruck 你说哦有惊喜，这个就是小小的惊喜，它终于开始赚钱了，有没有？听起来没什么啊。它的电动卡车终于开始赚，不是说大赚是终于由亏转盈。所以你说昨天特斯拉真的有什么惊喜吗？我这样说根本就没有惊喜，不要说5惊喜，连1惊喜都没有。那为什么股价会涨？因为现在是第4季嘛，就像我告诉大家的啊，第4季的重点，第4季的主题就是做梦，做梦马斯克最会嘛。哦，所以我就是说。我才一直跟大家说，这一条供应链其实是不用太过担心啦，因为你相信我，你不用担心特斯拉的股价，当它跌到一个程度，马斯克就会出来喊话了。好，那包含像是其他的消息面，散户观望，证券划拨存款降哦，在上个月嘛。上个月的余额减了53亿，降到了3.4兆。那很明显，就是说美国大选逼近，投资人居高思维。那关于这一点，我也知道，这是现在大家最担心的。大家会担心说啊，川普当选了，会不会对于台股有什么变数？会不会台积电就见不到1200元的价格了？那我就说这个就是多虑了啦。哦，不用杞人忧天，我们就以现在的状况下去做关注就好。我就是不用太过担心。好，那你说？散户观望，证券划拨存款降，这是好事还是坏事？当然是好事啊！散户退场，你觉得不是好事吗？当然是好事啊！大户退场你才要怕。如果是大户没有退场，散户在退场，简单的逻辑，你自己问自己就好：散户退场，大户进场，股市会涨还是跌？很简单嘛，是不是？我从来没有听过说大户退场、散户进场，股市会大涨，没有这种东西。好，所以我就说这是好事啊。哦，上个月余额减了53亿，代表说筹码干净，上去台股上涨的力量会更强。那再来说，美国昨天公布了初领失业金大减，代表说经济非常好嘛。那这也是我一直告诉大家的一个隐忧。很多人说啊，今年美国一定会降4到5码，美国公债一定会大涨。但是我就一直跟大家讲，美国公债它长期来看零风险没有错，那所谓的长期5年、10年都是长期啊。但是如果说以今年来看，美国公债它一定会有一个风险，就是美国经济会太好，有没有？就像我讲的，初领失业金人数大减，美国经济现在很好啊。那美国经济很好会发生什么事？美国经济很好就代表说有可能接下来的联准会。从原本要降息2码变成降息1码，那如果接下来数据越来越好，越来越好，有没有可能从降1码变成又再不降息了？有可能啊。那如果又再不降息了，我跟你讲，美债的价格又要跌了，00687、00679等等的，这些又要再跌了。所以我才跟大家说，在这个时间点，不用特别去买哦，就是说它的，除非你要放很长期啊。否则，我就是说，目前是没有什么好特别去买的。好，那我们快速看一下今天比较负面的消息面，就是苹果扩大砍单 iPhone 16台厂警戒。那我觉得说，就看看就好啦，因为说郭明奇讲的，哦，这是郭明奇讲的，不是什么大型研究机构，不是苹果自己讲的，就是郭明奇。那以郭明奇在今年的预估来讲是失准的哦，今年是失准的哦。原本预估说哦，首批的出货是多少多少。结果跟实际只是差了1000
1600多万台左右哦，所以我就说这个就听听就好。而且重点，我这样跟大家说，就算真的被砍单，也不用担心，因为台厂大部分的瓶盖股，它的位阶都相当低，玉晶光、大立光、华通、臻鼎等等的，这些其实位阶都已经很低了，所以就算遇到这样子的利空，其实对于股价来讲影响也有限啦。哦，就是说它本来就是低位阶。低位阶遇到利空，它就会钝化。好，那就像我讲的，苹果的转机，目前来看 ，iPhone 16卖的真的是不好。那它的转机就在 AI Siri， 只要说AI Siri 出了，有机会拉高它的销量，那就有机会一路上去。哦，所以我就说这部分就一样是不用太过担心。所以总结来讲，我觉得在今天成交量可能还是会缩，那区间震荡可能会比昨天再更小。那这可能会是在美国总统大选之前的常态。那我们就是尽量以提前布局为主，稳稳的买，稳稳的赚。所以如果说在这个时间你不知道哪些股票值得你提前下去进场去做布局，欢迎直接打电话进来。今天礼拜五的收盘之前，我会带大家买进属于下礼拜全新的标股。好，所以你也可以先加入我们的 Light 小老鼠 W1785178。下半段告诉大家今天什么个股值得去做留意。休息一下。好，现在时间早上的8点49分，现在期货是下跌的大概是30点左右哦，所以我就说在今天这个区间震荡真的会不大哦，小幅度的震荡，所以要提醒大家，在这样子的盘面之下，就是说大盘没有给你空间，你就不要下去乱操作哦，就是在这样子的盘势，你用追的，我跟你讲追不到东西啦，怎么追你都追今天明天就跌给你看。涨一天，明天跌下来，跌个2天3天，所以在这样子的盘势之下，一定要把握一个原则，尽量提前布局，尽量买黑不买红。那我觉得说，主要就是市场卡在一个不确定因素而已，总统大选的不确定因素。那我觉得也不用担心啦，11月5号结果就出来了。拜托一下，距离现在就6个交易日而已，6个交易日稍微忍一下就过了。好，这没有什么，就是说这6个交易日可能会比较清淡。可能会比较震荡，但是只要这6个交易日过，不确定因素解除，我觉得说很多买盘就会开始进来了。好，所以这个不用太过担心。来看一下，所以今天的关键价，我们先看期货。如果说以期货来讲，目前是跌了29点，这个区间震荡幅度真的是非常的小。其实包含不只说台股啦，包含说道琼也是。哦，道琼昨天其实也算是小幅震荡而已，包含像纳斯达克。小幅度的震荡，就是说整体来讲，它都叫做高档横盘整理，包含像 S&P 500有没有，也是一样高档横盘整理，没有太大变化。S&P 包含费半也是，费半小幅度的震荡，所以今天的台股目前期货跌27点，几乎是没有什么动啦。所以今天的关键价还是一样做到这2个，只要说有来到23370以上，你可以去放空期货期货可以放空，这是现货的价位，你就看现货去做期货，就这么简单哦。23370以上可以放空，那23050以下可以去做多，给大家参考期货当冲。那看一下今天的个股那当然说大家非常疯的嘛，星宇航空，好，星宇航空正式挂牌了。那星宇航空挂牌上去之后，我觉得说它是有机会带动长荣航啦。那以星宇航空来讲，很多人说，如果我中签了要不要卖？其实我是这么说，假设说你是看一个短线。一挂牌你可以马上卖，没有问题，你一定赚100%，你一定赚。好，那如果说你可以放个长一点，放到今年的年底，放到明年的第1季，那我觉得你可以报，因为如果说以长线来讲，我觉得星宇它是有实力去超越长荣航空，不夸张哦，这不是我主观的看法，这是以整个市占率来讲，因为如果说以目前来讲，星宇它很明显嘛，它主打的就是高端客群。它就是要打一些比较高端的消费客群，这是第一个优势。那第二个优势，因为星宇航空它大部分的飞机都是新型的飞机因为说它是新航空公司嘛，所以飞机都是新的。新飞机有什么优势？第一，折旧率低，还有它的功耗比较低，应该说能源的消耗比较低。因为新型飞机就跟冷气一样嘛，新型的冷气跟旧型的冷气差在哪里？电费啊，旧型的冷气电费非常非常高，新型冷气省电。那飞机也是一样，新型的飞机省油所以星宇它就会有这样子的优势消费客群高，
代表说它本来的售价就高，又加上它会有低成本、低折旧的优势，所以我觉得说把这个周期拉长一点点来看，大概半年到1年，我觉得超越长荣航是非常有机会哦，所以我个人是蛮看好的星宇航空。那我觉得说会有比价效应啦，因为说毕竟目前长荣航还是比星宇航空股价还要来得高，它是有机会带动比价效应哦，所以我觉得说今天长荣航跟星宇都可以去做留意哦，都没有问题。但是如果说如果要挑一档买的话，那我觉得一定是星宇会比较好一点，给大家参考。那台积电我觉得说横盘整理的几率比较高啦，哦，那说要不要先卖？就像我讲的，你如果可以报到第四季季底，我觉得说续报是没有问题。那包含像是鸿海目前也是位阶最低的一档哦，可以持续做关注。那再来就是我们一直跟大家说的 FOPLP 的嘛，3663的新科哦，持续看好，因为你去看到周 K。它周 K 算是刚刚转强，有没有？我就跟大家说，如果说日线的线型不好看，技术面不好看，我们就切到周 K 来看，周 K 才是最精准的，因为日 K 很容易被做线啦，股本20亿、30亿，那个我跟你讲，那个用当冲单做个线型就可以做出来了，哦，所以周 K 会比较精准哦。新科跟3580的友威科有没有？周 K 都不错，8064的东捷。周 K 往上拉第一根，好，所以这3档我一样持续看好哦。新科、东捷、友威科，那可能说逢高我会找个机会点获利出清哦，所以我不建议大家去追，我随时会获利出清。那你想知道什么时候可以卖？因为我相信这几档大家都有跟到啦，什么时候可以卖？欢迎加入我们的 Light 哦，直接询问。再来说群创也持续看好，目前位阶很低，我就说整个第4季它的空间很大，去看一下它的周 K 有没有非常漂亮。这个周线技术分析大师不觉得它很快就要创17.2了吗？很明显啦，这个周 K 线很快就会创前高的位置，所以群创持续看好，还有包含像是2409的友达，有机会连带受惠。那面板这一条的话，就像我讲的嘛，4961的天钰驱动 IC 可以去做留意，4961的天钰，3592的瑞鼎，8016的矽创，3545的敦泰。哦，这几档都可以去做关注。那还有就是说，昨天跌幅比较重的，我就是说今天有蛮高的几率会补涨回来。讯芯昨天莫名其妙跌停板，筹码里面的因素，哦，今天蛮有机会拉起来的。跟3163的波若威也是一样，哦，昨天也是被拖累杀了一根。哦，这几档都可以去做留意。跟3450的联军，昨天跌幅也是蛮重的，哦，有机会再往上拉。那还有，就像我刚刚所讲的。除了 CPU 以外，我就是说昨天比较无辜一点的就是特化啦，因为特化也是一样，在周3大涨，周4被拖累大跌，那我就是说今天再涨回来的几率就蛮高的哦，所以像是1711的永光，1721的三晃，1727的中华化，5340的5234的达新材料，哦，这几档都可以去做留意。哦，总之在这个时间，我们就是针对好股票提前去做买进。那如果说你不知道怎么买，欢迎直接打电话进来或私讯我们的 Light， 今天带你来买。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谢谢大家。本公司与分析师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视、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